大家好，这里是 GH。之前的节目给大家讲了一下食材对选宠的一些标准，是以30级、60级食材类型为主。今天再补充一下，负技能比较好的情况下，哪些宠物的食材产量可以和之前讲的食材种接近。这里说的负技能比较好，主要指的是50级之前至少要有帮忙速度增加和食材几率增加。我们的数据来源还是这个网站，因为数据比较多，所以我就直接截图了。我们首先用香草讲一下选宠的思路和一些注意的点。上面是我们之前讲过的，在没有负技能的情况下，只考虑食材类型比较好的食材宠。我们可以看到快龙每天的产量可以达到81个。下面是宝可梦的等级、负技能和性格。我们会一点一点增加食材几率。如果出现产量和上面的食材宠产量相近的情况，就是可以选择的。首先30级在这个负技能下，快龙2个香草的产量就已经比上面高了。如果有这种负技能的宠物，就可以升级使用。但是注意一点，当宠物开到60级的食材后，如果食材类型不好，反而会降低30级食材的产量。比如大家看30级香草和60级油的组合，还有30级香草和60级玉米的组合，到60级后，香草的产量反而降低了。这时候如果我们需要的是香草，就要把宝可梦等级控制在60级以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在60级的情况下继续增加食材几率。有一些食材组合的宝可梦产量就和上面差不多了，都是可以考虑练的。所以这期视频主要是让大家了解，如果负技能很好，大家也可以看一下60级后的食材产量如何，再决定要不要作为之前说的宝可梦的替代宝可梦。还有2点要说明，一个是树果 S 负技能，对产量影响并不是特别大，所以大家可以不用考虑。另外，快龙和班杰拉斯虽然食材产量很高，但是非常难练级，所以大家优先寻找替代宠物。快龙和班杰拉斯如果碰到非常好的，建议最多留1-2只就好。接下来列出所有食材，宝可梦在负技能比较好的情况下，可以作为替代的选项，大家可以暂停查看。
每种食材对应的食材型宝可梦介绍完后，再讲一下填包的宝可梦。填包的意思就是食材产量比较高，可以很快的增加背包的食材数量。主要就是水翼部，水翼部主技能要达到6级，需要4颗金种子。假设副技能是双技能几率上升的水翼部，每天触发3次技能，那技能产量是63个食材，60级后基础食材产量是26个左右，总计一天可以产90个食材。下边列举了拥有同样主技能的食材宠产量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即使不考虑主技能，这些宝可梦60级后的基础产量也比水翼部高，所以水翼部作为填包的宝可梦并没有特别的优势。如果已经练了的小伙伴，技能触发次数也很多，那可以作为填包的宝可梦，因为后期食材产量非常重要。如果大家还没练水翼部，可以找御三家里副技能比较好的，直接作为填包的宝可梦就可以了。食材队相关的宝可梦就介绍完了，下期节目我们主要讲一下食材队的一些玩法和食材队的真神东东鼠。